湾新烘葡萄送貂蝉知了夹哦。今天璇璇、兔兔陪我们一起来喝新烘葡萄哦。貂蝉闻见甲，买一杯就送一个。今天帮他们带了啤酒。配炸鸡 ，OK， 好棒哦，好开心哦。那个是珊珊自制法案的帽子哦，还没做，好，还没做完 ，OK。我可能看不懂。好哦，好哦。买了一个法式栗子蒙布朗，来配星空葡萄。Kiss 是韩国啤酒。我们还给他放冰桶哦，好好好笑哦，哇，畅饮啤酒哦，开心。Coco 多可跟传说对决合作哦，所以现在貂蝉也穿了 Coco 的工作服。这是文件夹的最后一款吗？传说对决角色穿都可工作服。珊珊还写了兔兔，又是兔兔订的啦。嗯，兔兔订的哟。星空葡萄送 L 夹，它是70块啊，原价是75元。Kira， 哦，喜罗星空葡萄。刚好买的都是星空葡萄，星空葡萄里面有飓风葡萄果肉，还有波波金球、芝士奶盖，然后本体就是那个葡萄果汁冰沙了。他每一次几乎都是买星空葡萄。送那个文件夹，怎样？就很迷的。好哦。嗯，波波金球也是紫色的，里面还有整颗葡萄果肉哦。紫色星空。貂蝉跟绮罗这一次参加联名合作的两个女生哦，两个角色。